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将踏上一个充满惊喜与魅力的旅程，探索马来西亚怡保这座充满历史和自然之美的城市。怡保不仅以其独特的怡保白咖啡闻名，它还拥有丰富的文化、壮丽的自然景观和令人垂涎的美食。无论你是文化爱好者、自然探险家还是美食爱好者，怡保都能满足你的所有需求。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开始这场充满奇妙体验的旅程吧。怡保白咖啡，香浓的城市名片。来到怡保，第一件必须体验的事就是品尝怡保白咖啡。这种咖啡以其独特的烘焙方式和香浓的口感而闻名于世。不同于传统咖啡，怡保白咖啡采用低温烘焙，并混合了棕榈油和甜炼乳，使其味道醇厚且不苦涩。在怡保的大街小巷，你会发现许多咖啡馆和餐厅都提供这种招牌咖啡，最有名的要数老黄咖啡馆和南香咖啡馆。这些老字号咖啡馆不仅保留了传统的制作工艺，还提供温馨的环境，让你在享受咖啡的同时，感受到怡保人的热情与淳朴。如果你是一个咖啡爱好者，不妨去参观一下当地的咖啡工厂，了解白咖啡的制作过程。你会发现，每一杯怡保白咖啡都凝聚了咖啡师傅们的心血和智慧。带上一袋怡保白咖啡豆回家，和朋友们分享这份特别的马来西亚味道吧。文化探寻，历史与现代的碰撞。怡保不仅有美味的咖啡，这里的文化景点也是相当丰富。从古老的建筑到现代的艺术馆，怡保完美的融合了历史与现代，让每一位游客都能在这里找到自己的兴趣点。古建筑与历史遗迹。走在怡保的街道上，你会看到许多保存完好的古老建筑，这些建筑见证了这座城市的发展和变迁。其中最著名的要数怡保火车站，这座被称为马来西亚的泰姬陵的建筑，以其优雅的白色外观和独特的莫卧儿风格建筑而闻名。无论是白天还是夜晚，怡保火车站都散发着迷人的魅力，是摄影爱好者必去的打卡地。除了火车站，怡保还有许多其他的历史遗迹，比如旧法院、圣米迦勒教堂和怡保钟楼等。这些建筑不仅是怡保的历史见证，也是了解马来西亚多元文化的重要窗口。艺术馆与现代文化。如果你对现代艺术感兴趣，不妨去参观一下怡保的艺术馆和画廊，这里有许多本地和国际艺术家的作品展示。从绘画、雕塑到摄影，应有尽有。最值得推荐的是哈纳艺术馆，这里定期举办各种艺术展览和活动，为游客提供了一个欣赏和互动的平台。此外，怡保还举办各种文化节庆活动，比如怡保国际艺术节、音乐节和电影节等。这些活动不仅丰富了市民和游客的文化生活，也促进了不同文化之间的交流与融合。自然风光，探险与休闲的完美结合。怡保的自然风光同样令人叹为观止，从神秘的石灰岩洞到美丽的湖泊公园，这里有许多自然景观等待你去探索。霹雳洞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霹雳洞是怡保最著名的自然景点之一，这些由石灰岩构成的洞穴形成于几百万年前，拥有壮丽的钟乳石和石笋。霹雳洞分为几个主要部分，每个部分都有其独特的风貌和历史，其中三宝洞是最为著名的一个部分。它不仅有美丽的自然景观，还有供奉着佛像和壁画的寺庙，是一个融合了自然与宗教的神圣场所。走进洞内，你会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撼，仿佛进入了一个奇幻的世界。此外，霹雳洞还提供导游服务，带你深入了解这些洞穴的形成历史和地质构造。如果你是个冒险爱好者，不妨带上一些探险装备，来一次深度的洞穴探险，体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休闲公园，放松身心的好去处。如果你喜欢宁静的自然环境，那么怡保的休闲公园绝对是你的最佳选择。这里有许多美丽的公园和湖泊，供你休闲放松、野餐和散步。其中最值得推荐的是怡保湖滨公园。这个公园位于市中心，是一个占地广阔、风景如画的绿地。公园内有各种休闲设施，比如步道、儿童游乐区和休闲长椅，是家庭出游的理想场所。
在湖边散步，欣赏美丽的湖景和周围的自然风光，让人心旷神怡。此外，怡保还有几个较为隐秘的自然景点，比如位于郊区的温泉和瀑布。这些地方虽然不如市区的景点那么知名，但却有着独特的自然美景，值得一去。美食之旅，舌尖上的怡保。怡保不仅是文化和自然的宝藏，这里的美食更是让人垂涎欲滴。从传统的马来美食到各式各样的街头小吃，怡保的美食文化丰富多样，让你异常难忘。地道美食，体验马来西亚的独特风味。首先要介绍的是怡保的地道美食。作为一个多民族聚居的城市，怡保的美食文化融合了马来、华人和印度等多种风味。最有名的要数怡保的芽菜鸡饭，这道美食以其鲜嫩的鸡肉和脆爽的芽菜闻名，再加上特制的酱料，让人食指大动。推荐去老黄芽菜鸡饭和安记芽菜鸡饭品尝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此外，怡保的炒粿条也是一大特色，这道由米粉、鸡蛋、虾和豆芽等食材炒制而成的美食，味道鲜美且富有层次感。还有怡保沙爹，这种由腌制后的肉串在炭火上烤制而成的小吃，搭配花生酱，香气扑鼻，令人垂涎。街头小吃，发现怡保的美食宝藏。怡保的街头小吃也是不容错过的美食体验。从早晨的点心到晚上的夜市，这里的街头小吃琳琅满目，每一种都充满了独特的风味和魅力。早晨可以去品尝怡保的点心，这里有各种各样的蒸点和炸点，比如虾饺、烧麦和萝卜糕等，每一口都充满了浓郁的传统风味。推荐去富山点心楼，这里是本地人和游客都爱去的点心店。到了晚上，怡保的夜市热闹非凡，这里有各种各样的美食摊位，比如烤鱼、炸鸡和水果冰等。每个摊位前都排着长长的队伍，大家都在等待品尝美食的那一刻。特别推荐去怡保夜市尝试一下当地的奶茶和甜品，绝对会让你胃口大开。购物与娱乐，多样化的体验。怡保不仅有美景和美食，这里的购物和娱乐活动也同样丰富多彩。从传统市场到现代购物中心，这里有许多地方可以让你尽情购物和娱乐。传统市场，感受本地的风土人情。如果你想体验怡保的本地生活，不妨去逛逛这里的传统市场。这些市场不仅有各种新鲜的水果和蔬菜，还有许多本地的手工艺品和纪念品。其中最著名的是怡保中央市场，这个市场历史悠久，是本地人日常购物的主要场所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找到各种本地特产，比如香料、茶叶和手工艺品等，与摊主们聊天，了解他们的故事和商品背后的文化。这是一种非常特别的体验。你还可以试试讨价还价，感受一下当地的交易风俗，或许还能淘到一些意想不到的好东西。现代购物中心，时尚与舒适的结合。除了传统市场，怡保也有许多现代购物中心，满足你对时尚和舒适的追求。这些购物中心不仅有各种国际品牌，还有许多本地特色的商店和餐厅，是购物和休闲的好去处。怡保百盛广场是当地最受欢迎的购物中心之一，这里有各大国际品牌的专卖店，也有电影院、超市和美食广场等各种休闲娱乐设施。在这里逛上一天，绝对不会感到无聊。另一个值得推荐的是怡保移动购物中心，这个购物中心以其独特的设计和丰富的购物选择而闻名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找到从时尚服饰到电子产品的一切需求。此外，这里还有许多餐厅和咖啡馆，是休息和聚会的好地方。娱乐活动，多样化的体验。怡保不仅有丰富的购物选择，这里的娱乐活动也非常多样化。无论你喜欢运动、艺术还是夜生活，这里都有适合你的活动。如果你喜欢运动，不妨去怡保的高尔夫球场打上一场高尔夫。这些球场环境优美，设施齐全，是放松和享受运动的理想场所。此外，怡保还有许多健身中心和游泳池，满足你的各种运动需求。如果你喜欢艺术，可以去怡保的剧院和音乐厅观看一场表演，
这些场所经常举办各种演出，从音乐会、舞蹈表演到戏剧演出，应有尽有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欣赏到来自世界各地的艺术作品，丰富你的文化生活。喜欢夜生活的朋友们，怡保的夜生活同样丰富多彩。这里有许多酒吧、俱乐部和卡拉 OK， 供你尽情放松和娱乐。在夜晚的怡保，你可以感受到这座城市的另一面，热闹而充满活力。住宿推荐，从奢华到经济的多种选择。在怡保旅行，选择一个舒适的住宿是非常重要的。无论你是追求奢华享受，还是寻找经济实惠的住宿，这里都有适合你的选择。豪华酒店，享受顶级服务。如果你喜欢享受顶级的服务和设施，怡保有许多豪华酒店供你选择。这些酒店不仅提供舒适的住宿环境，还有各种高端设施和服务，比如游泳池、水疗中心和高级餐厅。其中，怡保喜来登酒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这家酒店位于市中心，交通便利，设施齐全。酒店的房间宽敞明亮，装饰豪华，提供24小时客房服务和免费的 WiFi。此外，酒店还有一个漂亮的游泳池和一个设备齐全的健身中心，是放松和锻炼的好地方。另一个推荐的豪华酒店是怡保希尔顿酒店。这家酒店以其卓越的服务和优雅的环境而著名。酒店的房间设计现代，配备了所有现代化的设施，确保你有一个舒适的住宿体验。酒店还提供各种餐饮选择，从本地美食到国际菜肴，应有尽有。中档酒店，舒适与实惠的平衡。如果你希望在保持舒适的同时又不想花费太多，怡保有许多中档酒店供你选择。这些酒店提供舒适的住宿环境和基本的设施，是经济实惠的好选择。怡保丽晶酒店就是一个不错的中档酒店选择。酒店位于市中心，交通方便，房间干净整洁，服务周到。酒店还提供免费的早餐和 WiFi， 让你有一个愉快的住宿体验。另一个推荐的中档酒店是怡保翠华酒店。这家酒店以其友好的服务和舒适的环境而著名。酒店的房间宽敞明亮，配备了空调和电视，确保你有一个舒适的住宿体验。酒店还提供免费的停车场和24小时的前台服务，非常方便。经济型住宿，实惠的旅行选择。对于那些预算有限的旅行者来说，怡保有许多经济型住宿供你选择。这些住宿虽然价格低廉，但提供基本的设施和舒适的环境，是经济实惠的好选择。怡保青年旅社就是一个不错的经济型住宿选择。这家旅社提供干净舒适的床位和基本的设施，比如公共厨房和洗衣服务。这里的气氛非常友好，是结交新朋友的好地方。另一个推荐的经济型住宿是怡保背包客旅馆。这家旅馆以其实惠的价格和友好的服务而著名。旅馆提供简单但舒适的房间，以及免费的 WiFi 和早餐，是预算有限的旅行者的好选择。实用信息：旅行小贴士。在怡保旅行，为了让你的旅程更加顺利和愉快，以下是一些实用的信息和小贴士。交通：怡保的交通非常便利，市内有各种交通工具供你选择。从机场到市中心可以乘坐出租车或机场大巴。市内的公共交通也非常发达，有公交车和出租车等。如果你喜欢自驾游，可以在怡保租一辆车。这里有许多租车公司，提供各种车型供你选择。自驾游不仅可以让你更加自由地探索这座城市，还可以方便地前往一些郊区的景点。货币：马来西亚的官方货币是马来西亚林吉特米尔。在怡保，你可以在银行、货币兑换点和自动取款机兑换货币。大多数商店和餐厅都接受信用卡，但有些小店和街头小摊可能只接受现金，所以建议你随身带一些现金。语言：马来西亚的官方语言是马来语，但在怡保，大多数人都会说英语和华语，所以你不必担心语言障碍。学习一些基本的马来语词汇和短语，也会让你的旅行更加有趣和方便。安全：怡保的治安状况总体良好，
但在旅行中还是要注意安全，避免在夜晚独自前往偏僻的地方，随身保管好贵重物品，在公共场所保持警惕，避免成为小偷的目标。探索怡保周边，更多精彩等待发现。怡保不仅自身充满了吸引力，它周边的地区也有许多值得探索的景点和活动。如果你有时间，不妨走出怡保市区，去看看这些隐藏的宝藏。甘榜居邦，自然与文化的完美结合。甘榜居邦是位于怡保附近的一个小村庄，以其美丽的自然景观和丰富的文化遗产而闻名。在这里，你可以体验到真正的马来乡村生活，感受与大自然的亲密接触。村庄周围有许多美丽的稻田和果园，你可以骑自行车或徒步穿越这些风景如画的田野，享受乡村的宁静与美丽。村里的居民非常友好，他们会热情地向你展示他们的传统手工艺和农业技术。你还可以参与一些有趣的活动，比如钓鱼、采摘水果和制作传统手工艺品，亲身体验马来文化的独特魅力。金宝，大学城的青春与活力。金宝是一个充满青春活力的大学城，距离怡保不远。这里有许多著名的高等学府，比如拉曼大学和拉曼理工学院，吸引了来自世界各地的学生。在金宝，你可以感受到浓厚的学术氛围和年轻人的活力。这里有许多咖啡馆、餐厅和书店，是学习和社交的好地方。你还可以参加一些由学生组织的文化活动和体育赛事，感受校园生活的丰富多彩。此外，金宝还有一些自然景点，比如金宝湖和周围的山脉，是户外活动爱好者的天堂。你可以在这里徒步、露营和攀岩，享受大自然的美丽与宁静。甘文丁，历史与现代的交汇点。甘文丁是一个历史悠久的小镇，以其丰富的矿业遗产和现代的休闲设施而闻名。这里曾是一个重要的矿业中心，现在则是一个旅游胜地，吸引了许多游客前来参观和休闲。在甘文丁，你可以参观一些历史遗迹，比如甘文丁矿业博物馆和一些保存完好的矿工宿舍，了解这里的矿业历史和工人们的生活。同时，你还可以在甘文丁温泉度假村放松身心，享受温泉浴和水疗服务。此外，甘文丁还有一些现代的娱乐设施，比如高尔夫球场和度假村，是休闲和娱乐的好去处。你可以在这里打高尔夫、游泳和享受各种美食，度过一个愉快的假期。特色体验，深入了解怡保。除了上述的景点和活动，怡保还有许多特色体验等待你去发现。以下是一些不容错过的特别活动和体验，让你的怡保之旅更加丰富多彩。烹饪课程，学做马来西亚美食。如果你是一个美食爱好者，不妨参加一次怡保的烹饪课程，学习制作地道的马来西亚美食。在这里，你可以跟随经验丰富的厨师，亲手制作一些传统的马来佳肴，比如椰浆饭、沙爹和咖喱鸡。这些烹饪课程通常包括市场采购和实际操作两个部分。你会先跟随厨师一起去当地的市场，了解各种食材的选购技巧，然后在厨房里动手制作美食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你不仅可以学习到许多烹饪技巧，还能体验到马来西亚丰富的饮食文化。手工艺工作坊，创造属于你的艺术品。怡保有许多手工艺工作坊，提供各种有趣的手工艺体验活动，从传统的手工艺品制作到现代的创意工艺。这里有许多活动适合不同的兴趣和年龄段。你可以参加一个陶艺课程，学习制作和装饰陶器，或者参加一个织布课程，体验传统的手织布技术。还可以参加一个手工香皂制作课程，亲手制作出各种形状和香味的手工香皂。这些活动不仅有趣，还能让你带回一些独特的纪念品。环保旅游，保护与体验自然。怡保及其周边地区有许多美丽的自然景观，是进行环保旅游的理想场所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参与一些环保活动，了解和保护当地的自然环境。你可以参加一次植树活动，为保护森林贡献一份力量，或者参与一次清理河流活动，帮助保持水域的清洁。此外，还有一些生态农场和自然保护区，
提供导览和教育活动，让你深入了解当地的生态系统和保护措施。通过这些环保旅游活动，你不仅可以欣赏到怡保的自然美景，还能为保护环境做出贡献，体验到一种特别的成就感。游客须知旅行中的注意事项。为了让你的怡保之旅更加顺利和愉快，以下是一些旅行中的注意事项和建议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天气与服装。怡保的气候属于热带雨林气候，全年气温较高，湿度大。在旅行中，建议穿着轻便透气的衣物，随身带上帽子、太阳镜和防晒霜，做好防晒措施。在雨季通常在11月至次年3月，雨水较多，建议随身带上雨具，注意防雨。由于湿度大，晚上可能会有些凉，建议带上一件轻便的外套。健康与安全。在旅行中，保持健康和安全是非常重要的，建议随身带上一些常用的药品，比如感冒药、止泻药和防蚊液等。如果你有特殊的健康需求，建议提前咨询医生，并携带必要的药品和医疗证明。在公共场所保持警惕，保管好个人财物，避免携带大量现金。乘坐公共交通时，要注意车站和车内的安全提示，尽量避免在人多拥挤的地方滞留。礼仪与习俗。马来西亚是一个多元文化的国家，在旅行中尊重当地的礼仪和习俗是非常重要的。参观宗教场所时，要注意穿着得体，避免穿着暴露的衣物。在进入寺庙和清真寺前，要脱鞋并保持安静。与当地人交流时，保持礼貌和尊重。马来西亚人非常友好，乐于助人，但在一些私人问题上可能会比较保守。在购物和用餐时，建议学会一些基本的马来语词汇和短语，会让你更容易融入当地的生活。怡保周边更多景点推荐。在怡保的周边地区，还有许多值得探索的景点和活动。这些地方不仅景色优美，而且各具特色。无论你是自然爱好者、历史爱好者还是文化爱好者，都能在这里找到属于自己的乐趣。霹雳洞探秘天然奇观。霹雳洞 Perak Tong 是怡保最著名的天然石灰岩洞穴之一，也是一个佛教寺庙。洞内有许多精美的佛像和壁画，洞顶的钟乳石和石笋更是令人叹为观止。在霹雳洞的深处，有一条长长的阶梯通往山顶。攀登这些阶梯虽然有些挑战，但到达顶端后，你将会被怡保全景的壮丽景色所震撼。这个洞穴不仅是一个宗教圣地，也是一个自然奇观，绝对值得一游。三宝洞，隐秘的洞穴宝藏。三宝洞 Sampol Tong 是怡保另一个著名的洞穴寺庙，以其美丽的花园和宁静的氛围而闻名。寺庙的前庭有一个美丽的荷花池和雕刻精美的石像，后院则有一个隐藏在洞穴中的寺庙。洞穴内的佛像和壁画令人印象深刻。这里还有一个藏经阁，收藏了许多珍贵的佛教经文。三宝洞不仅是一个宗教圣地，也是一个放松心灵的好地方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到一种宁静和平的氛围，是远离喧嚣的理想之地。劳务温泉，放松身心的好去处。如果你想要放松身心，不妨前往劳务温泉 Lata King。 这个温泉度假村位于怡保附近，周围环绕着美丽的自然景观，是放松和享受的理想场所。温泉的水质非常清澈，富含矿物质，对皮肤有很好的保养作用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尽情享受温泉浴，放松身体的每一个细胞。此外，度假村还提供各种按摩和水疗服务，让你彻底放松身心，焕发活力。坎贝尔山，徒步与露营的天堂。对于喜欢户外活动的旅行者来说，坎贝尔山 Camera Highlands 是一个绝佳的去处。这里以其凉爽的气候和美丽的茶园而闻名，是徒步和露营的好地方。在坎贝尔山，你可以徒步穿越美丽的茶园和热带雨林，欣赏壮丽的自然景观。这里还有许多农场，种植了各种水果和蔬菜。你可以亲手采摘新鲜的水果，体验农场生活的乐趣。坎贝尔山的夜晚非常宁静，是露营的理想场所。你可以在星空下搭起帐篷，
享受大自然的宁静与美丽。早晨醒来时，还能看到壮丽的日出景象，让你的一天充满活力。怡保节庆活动，体验当地文化。如果你在节庆期间来到怡保，将有机会体验到当地丰富多彩的文化活动。这些节庆活动不仅展示了马来西亚多元文化的魅力，也让你更深入地了解怡保的风土人情。华人新年，热闹非凡的庆祝活动。华人新年是怡保最重要的节日之一，庆祝活动非常热闹。从除夕夜开始，家家户户都会进行大扫除，准备丰盛的年夜饭。街头巷尾挂满了红灯笼，处处洋溢着节日的喜庆气氛。新年期间，怡保的华人社区会举行各种庆祝活动，比如舞龙舞狮、放鞭炮和烟花表演等。你还可以品尝到各种传统的新年美食，比如年糕、饺子和汤果。这个时候的怡保充满了喜庆和欢乐的气氛，是体验马来西亚华人文化的好时机。开斋节，宗教与文化的盛宴。开斋节 Hari Raya Aidilfitri 是马来穆斯林最重要的节日之一，标志着斋月的结束。在这个节日里，穆斯林家庭会准备丰盛的佳肴，邀请亲朋好友来家中做客，共同庆祝。在怡保，开斋节期间的庆祝活动非常丰富，你可以看到人们穿着传统的马来服饰，参加各种宗教仪式和庆祝活动。街头巷尾也会有许多集市和摊贩，出售各种美食和手工艺品。这个时候的怡保充满了宗教和文化的气息，是体验马来文化的好机会。屠妖节，灯火辉煌的印度节日。屠妖节 Deepavali 是印度教的重要节日之一，又称为灯节。在这个节日里，印度社区会点亮油灯，象征光明战胜黑暗。在怡保，屠妖节期间的庆祝活动非常精彩，你可以看到街头巷尾点亮了无数油灯和彩灯，处处洋溢着节日的喜庆气氛。印度家庭会准备丰盛的佳肴，邀请亲朋好友来家中做客，共同庆祝。你还可以品尝到各种印度传统美食，比如咖喱、甜点和饼干。这个时候的怡保充满了印度文化的魅力，是体验印度文化的好机会。旅行小贴士，让你的旅程更顺利。为了让你的怡保之旅更加顺利和愉快，以下是一些旅行小贴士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规划行程，合理安排时间。在怡保旅行，合理安排行程是非常重要的。建议提前了解各个景点的开放时间和交通情况，做好行程规划，尽量避免在节假日和旅游高峰期前往热门景点，以免人流拥挤。如果你打算在怡保周边地区旅行，建议提前预定好交通和住宿，以免临时找不到合适的选择。合理安排每天的行程，留出足够的时间休息和调整，确保旅途的顺利和愉快。节约预算，明智消费。在旅行中，合理控制预算是非常重要的。建议提前了解当地的物价水平，做好消费计划。在购物和用餐时，选择一些性价比高的地方，避免在旅游热点消费过高。如果你喜欢购物，不妨到一些本地市场和小店，那里不仅价格实惠，还能买到一些独特的纪念品。在用餐时，选择一些本地餐厅和小吃摊，不仅能品尝到地道的美食，还能节省不少费用。旅行保险，保障安全。在旅行前，购买一份适合的旅行保险是非常必要的。旅行保险不仅能为你提供医疗和意外保障，还能在行程变动和行李丢失时提供帮助。选择旅行保险时，建议根据自己的旅行需求和预算，选择合适的保险计划，了解保险的具体条款和理赔流程，确保在需要时能够及时得到帮助。美食探秘，怡保的味觉盛宴。怡保不仅以其迷人的景点吸引着无数游客，它的美食也是一大亮点。怡保的美食文化丰富多样，融合了中餐、马来餐、印度餐等各种风味，是美食爱好者的天堂。怡保芽菜鸡，经典的本地风味。怡保芽菜鸡 NGHRK 是这座城市的招牌美食之一，它由嫩滑的白切鸡配上爽脆的芽菜，再淋上特制的酱汁，味道鲜美无比。
许多游客专程来到怡保，只为品尝这一道美食。推荐餐厅：老黄芽菜鸡 Luwang Bean Sprout Chicken 和安吉芽菜鸡 Anki Bean Sprout Chicken 是最受欢迎的两家餐厅。每晚，这些餐厅都会排起长队，但味道绝对值得等待。怡保沙河粉，顺滑鲜美的面食。怡保沙河粉 Hor Fun 也是当地的特色美食之一。沙河粉是一种平滑柔软的米粉，通常搭配鲜美的鸡汤和鲜嫩的鸡肉，再加上香葱和炸蒜蓉，味道鲜美无比。推荐餐厅：茶餐厅南记 Sichuan 以其美味的沙河粉闻名，是当地人和游客的最爱。另一家推荐的是协顺兴 Restaurant Tuck Key， 他们的沙河粉同样令人垂涎。咖喱面，浓郁香辣的马来风味。怡保的咖喱面 Curry Mee 以其浓郁的咖喱汤底和丰富的配料而著名，一般包括鸡肉、豆腐补、血豆腐、鱿鱼和豆芽，再配上椰浆和各种香料，味道香辣可口。推荐餐厅：双溪怡保咖喱面 Restaurant Shin Kwan Fan 是品尝这道美食的好地方。这家餐厅的咖喱汤底特别浓郁，配料丰富，让人异常难忘。烧肉饭，香脆可口的中式烧腊。怡保的烧肉饭 Roast Pork Rice 也非常有名，香脆的烧肉配上香喷喷的白饭，再淋上特制的酱汁，味道绝佳。每一口都能感受到肉的鲜嫩和皮的脆爽，是美食爱好者的不二选择。推荐餐厅：李瑞红烧肉 Restaurant Chunky Pork Ribs King 是当地人推荐的好去处，他们的烧肉香脆可口，配上特制的酱汁，味道一绝。老街夜市，美食小吃的聚集地。怡保的老街夜市 Gerban Malam 是一个美食爱好者不能错过的地方，这里汇集了各种小吃，从传统的马来小吃到各种中式点心，应有尽有。推荐美食：在夜市，你可以尝到各种特色小吃，比如椰浆饭、沙爹、印度煎饼、各种糕点等等。每一道小吃都充满了本地特色，味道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购物体验：怡保的购物天堂。除了美食和景点，怡保还是一个购物天堂。这里有许多购物中心和特色市场，提供各种商品，从时尚服饰到手工艺品，应有尽有。怡保百盛广场现代购物中心。怡保百盛广场 Apple Parade 是这座城市最大的购物中心之一，这里汇集了众多国际和本地品牌，提供丰富的购物选择。从时尚服饰到电子产品，这里应有尽有。在购物之余，你还可以在这里的餐厅和咖啡馆放松休息，品尝美食。此外，购物中心内还有电影院和娱乐设施，是一个适合全家一起游玩的好地方。康城广场，时尚与娱乐的结合。康城广场 Ian Mall Kinta City 是另一个热门的购物中心，这里有许多时尚品牌店、美食餐厅和娱乐设施，是购物和休闲的理想场所。你可以在这里买到最新的时尚单品，享受美食，还可以带孩子们到游乐区玩耍。康城广场的设施齐全，环境舒适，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购物目的地。怡保老街，特色市场与手工艺品。怡保老街 Apple Old Town 不仅是一个历史文化景点，还是一个充满特色的购物区。这里有许多特色小店和市场，出售各种手工艺品、古董和纪念品。在老街，你可以找到许多独特的商品，比如手工制作的珠宝、传统的马来服饰、各种纪念品等等。这里的商品不仅具有独特的地方特色，而且价格也非常合理，是购物和体验本地文化的好地方。娱乐与休闲，丰富多彩的活动。在怡保，你不仅可以享受美食和购物，还可以参与各种丰富多彩的娱乐和休闲活动。这些活动不仅能让你放松身心，还能让你更好地体验这座城市的魅力。高尔夫球，绿茵上的运动。怡保有许多高尔夫球场，提供一流的设施和美丽的景观。无论你是高尔夫爱好者，还是初学者，都可以在这里找到适合自己的球场。推荐球场：怡保皇家高尔夫俱乐部 Royal Perak Golf Club 是一个历史悠久的高尔夫俱乐部，提供优质的设施和服务。球场的设计结合了自然景观和现代设施，是打高尔夫的理想场所。户外探险，探索自然的乐趣。怡保及其周边地区有许多适合户外探险的地方，
你可以进行徒步、骑行、攀岩等各种户外活动，享受大自然的美丽与宁静。推荐地点：邦罗岛 Pulau Pankar 是一个美丽的海岛，距离怡保不远。这里有美丽的海滩、清澈的海水和丰富的海洋生物，是进行水上活动和海滩度假的好地方。你可以在这里进行浮潜、潜水、划船等活动，享受阳光和海水的乐趣。休闲水疗，放松身心的好选择。在怡保还有许多高质量的水疗中心和温泉度假村，提供各种放松身心的服务。你可以在这里享受按摩、水疗和温泉浴，彻底放松身心。推荐地点：班达尔温泉度假村 The Banjaran Hot Springs Retreat 是一个豪华的温泉度假村，提供一流的设施和服务。这里的温泉水质优良，对皮肤和身体有很好的保养作用。你可以在这里尽情享受温泉浴，放松身体的每一个细胞。怡保的文化与艺术。怡保不仅有美食和自然景观，还有丰富的文化和艺术活动。这里有许多博物馆、画廊和文化中心，展示了这座城市丰富的历史和文化遗产。怡保博物馆，了解历史与文化。怡保博物馆 Apple World 是一个了解这座城市历史和文化的好地方。博物馆内展出了许多珍贵的历史文物和图片，详细介绍了怡保的历史发展和文化遗产。你可以在这里了解到怡保的矿业历史、华人移民的故事以及各种传统手工艺品的制作过程。这些展览不仅具有教育意义，还能让你更好地了解这座城市的历史和文化。怡保艺术中心，体验艺术的魅力。怡保艺术中心的 Goping Museum 是一个展示本地艺术和文化的场所，这里有许多本地艺术家的作品展览，包括绘画、雕塑、摄影等各种艺术形式。你可以在这里欣赏到许多精彩的艺术作品，还可以参加一些艺术工作坊和活动，亲身体验艺术创作的乐趣。怡保艺术中心不仅是一个欣赏艺术的好地方，也是一个了解本地文化的窗口。文化表演，感受传统与现代的结合。在怡保还有许多丰富多彩的文化表演和活动，这些表演不仅展示了传统的马来西亚文化，还融合了现代的艺术元素。推荐表演：怡保的文化中心 Apple Cultural Center 定期举办各种文化表演，包括传统的舞蹈、音乐和戏剧等。你可以在这里欣赏到精彩的表演，感受到马来西亚丰富多彩的文化魅力。此外，一些酒店和度假村也会不定期举办各种表演和活动，让你在享受住宿的同时，体验到地道的文化演出。怡保的夜生活，丰富多彩的夜间活动。怡保的夜生活同样丰富多彩，无论你是喜欢热闹的夜店，还是宁静的夜间散步，这里都有适合你的选择。夜晚的怡保有另一种迷人的魅力，等着你去发现。夜市，感受怡保的夜间活力。怡保有许多夜市 Pasar Malam， 是体验当地生活和美食的好地方。夜市里摊贩林立，售卖各种小吃、服饰、电子产品和手工艺品。你可以在这里找到许多独特的纪念品，还能品尝到各种美味的小吃。推荐夜市：老街夜市 Gerbang Malam 和安顺夜市 Pasar Malam Kemantin 是最受欢迎的两个夜市。老街夜市位于市中心，交通便利，而安顺夜市则有更多的本地特色，值得一去。夜店与酒吧，热闹的夜晚聚会。对于喜欢热闹和音乐的游客，怡保的夜店和酒吧是不错的选择。这里有许多风格各异的夜店和酒吧，提供丰富的饮品和精彩的表演，是朋友聚会和放松的好去处。推荐夜店，Bricks Barrels 是一家非常受欢迎的酒吧，提供各种精酿啤酒和鸡尾酒，还有现场音乐表演。另一家推荐的是 Museum Bistro Bar， 这里不仅有美味的饮品，还有独特的氛围和装饰。夜间景点，怡保的别样风景。怡保的许多景点在夜晚也同样迷人，比如怡保火车站和怡保市政厅，这些地方在夜晚会亮起灯光，展现出别样的美丽。你可以在夜晚漫步于这些地方，感受怡保的宁静与魅力。推荐景点：怡保火车站 Apple Railway Station 是一个经典的建筑，在夜晚灯光的照耀下显得格外迷人。怡保市政厅 Apple Town Hall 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
周围的广场在夜晚非常适合散步和拍照。住宿推荐，怡保的舒适之选。怡保有各种类型的住宿选择，从豪华酒店到经济实惠的旅馆，应有尽有。无论你的预算如何，总能找到适合你的住宿。豪华酒店，享受奢华与舒适。对于追求奢华和舒适的游客，怡保有许多高档酒店提供一流的服务和设施。这些酒店通常位于市中心或风景优美的地方，方便前往各大景点。推荐酒店，怡保万丽酒店 Well Hotel 是一家现代化的5星级酒店，提供豪华的客房和一流的服务。另一家推荐的是班达尔温泉度假村 The Banjara Hot Springs Retreat， 这里不仅有舒适的住宿，还有温泉和水疗服务。中档酒店，性价比高的选择。怡保有许多性价比高的中档酒店，提供舒适的住宿和基本的设施，适合预算有限的游客。这些酒店通常位置便利，周围有许多餐厅和商店。推荐酒店，丽景楼酒店 Regal Lodge Hotel 是一家位于市中心的中档酒店，提供干净舒适的客房和良好的服务。另一家推荐的是怡保城市酒店 Cito Express Ipoh， 这里的客房简洁现代，价格实惠。经济旅馆，实惠的住宿选择。对于背包客和预算有限的旅行者，怡保有许多经济旅馆和青年旅社，提供干净、舒适的住宿环境。这些旅馆通常价格实惠，适合短期住宿。推荐旅馆，怡保梦之旅青年旅社 Dreams Hotel 是一家受欢迎的青年旅社，提供基本的设施和友好的服务。另一家推荐的是怡保旅客之家 Bedrock Hotel Ipoh， 这里的房间简洁干净，价格非常实惠。怡保的交通指南。怡保的交通便利，市内有多种交通方式可供选择，方便游客前往各大景点和目的地。无论你是喜欢公共交通，还是租车自驾，都能找到适合你的交通方式。公共交通，经济实惠的选择。怡保的公共交通系统包括公交车和出租车，价格实惠，方便快捷。公交车是最常见的公共交通工具，覆盖了市区的大部分区域。公交车，怡保的公交车由 Rapid Ipoh 运营，票价便宜，是前往各大景点的经济选择。你可以在主要车站和公交站点乘坐公交车，具体路线和时刻表可以在 Rapid Ipoh 的官网查询。出租车，出租车在怡保随处可见，是方便快捷的交通选择。你可以在街头招手拦车，或者通过手机应用叫车。建议在上车前与司机确认车费，避免不必要的纠纷。自驾与租车，自由灵活的选择。如果你喜欢自由灵活的旅行方式，可以选择租车自驾。怡保有许多租车公司提供各种类型的车辆，方便你在市区和周边地区自由穿行。租车公司 Hertz、AVS 和 Europcar 是怡保的几家知名租车公司，提供多种车型和服务。你可以在机场或市中心的租车点租车，价格根据车型和租赁时间不同有所变化。自驾，怡保的道路交通状况良好，路标清晰，自驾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在自驾前，建议了解当地的交通规则和驾驶习惯，确保安全驾驶。自行车与步行，环保健康的选择。对于喜欢环保和健康的游客，骑自行车和步行是探索怡保的好方法。市区内有许多适合骑行和步行的路线，让你在享受风景的同时锻炼身体。自行车租赁，怡保有一些自行车租赁店提供各种类型的自行车，价格实惠。你可以在市中心或景点附近租到自行车，骑行在怡保的街头巷尾，享受自由的旅程。步行，怡保市区的许多景点相距不远，非常适合步行游览。你可以漫步在老街区，探索那些隐藏在街角的小店和咖啡馆，感受怡保的独特魅力。怡保的自然风光，山川湖泊的美丽。怡保不仅有丰富的历史文化和美食，还有许多壮丽的自然风光。这里的山川湖泊、森林瀑布都是大自然赐予的美丽景象。五吉美拉湖，湖光山色的美景。五吉美拉湖 Bukit Merah Lake 是一个美丽的淡水湖，周围环绕着青山绿水，是一个放松身心的好地方。
这里有许多水上活动，比如划船、钓鱼和游泳，是亲近自然的好去处。湖边有许多度假村和休闲设施，你可以在这里享受湖光山色的美景，放松身心。此外，这里还有一个小型水上乐园，非常适合家庭出游。帕拉瀑布，壮观的瀑布景观。帕拉瀑布 Latakinjan Waterfall 是怡保附近一个著名的自然景点，瀑布从高处飞流直下，景象非常壮观，是一个拍照和放松的好地方。在瀑布周围，你可以进行徒步和野餐，享受大自然的宁静与美丽。这里的空气非常清新，是一个远离城市喧嚣的理想之地。森林保护区，探索热带雨林。怡保周边有许多森林保护区，保护了丰富的热带雨林和野生动植物。这些保护区不仅是研究和保护自然资源的重要场所，也是游客体验和探索大自然的好地方。甘榜阿克尔森林保护区，生态旅游的热门地点。甘榜阿克尔森林保护区 Camp Air Forest Reserve 是一个知名的热带雨林保护区，保护了丰富的动植物资源和独特的生态系统。这里有多条徒步路线和观鸟点，是自然爱好者和生态旅游的热门地点。在这里，你可以看到许多热带雨林特有的植物和动物，如兰花、蕨类植物、蝴蝶和鸟类。保护区内还有一些教育中心，提供有关热带雨林生态系统的知识，是一个寓教于乐的好地方。双围城市保护区，家庭旅游的理想之地。双围城市保护区 Solway City Apple 是一片综合性保护区，结合了生态保护和旅游开发。这里有多种娱乐设施，如主题公园、动物园和水上乐园，是家庭旅游的理想之地。你可以在这里体验到各种刺激的游乐项目，如过山车和水滑梯，同时还能了解到许多关于环境保护和生态知识。保护区内的环境优美，是一个放松和享受大自然的好地方。怡保的节庆活动，体验当地文化的热闹。怡保的节庆活动丰富多彩，是体验当地文化和习俗的好机会。每年都有许多传统和现代的节庆活动，吸引了众多游客前来参与。农历新年，华人社区的盛大节庆。农历新年是怡保华人社区最重要的节日之一。每年农历新年前后，这里会举办各种庆祝活动，如舞龙舞狮、烟花表演和年货市场等，气氛非常热闹。在农历新年期间，你可以体验到浓厚的传统文化氛围，品尝到各种年节美食，如年糕、春卷和鲍鱼等。同时，还可以参与到当地居民的家庭聚会和庆祝活动中，感受节日的喜悦和温馨。开斋节，马来穆斯林的重要节日。开斋节 Hari Raya Idul Fitri 是马来穆斯林的重要节日之一，庆祝斋月的结束。在开斋节期间，怡保的穆斯林社区会举行盛大的庆祝活动，包括家庭聚餐、祈祷和赠送礼物等。在开斋节期间，你可以品尝到许多传统的马来美食，如椰浆饭、沙爹和传统糕点等。同时，还可以参加一些公开的庆祝活动，了解穆斯林的文化和习俗。屠妖节，印度社区的光明节庆。屠妖节 Deepavali 是印度教的光明节，也是怡保印度社区的重要节日。在屠妖节期间，印度社区会举行各种庆祝活动，如点灯祈福、家庭聚会和传统舞蹈等。在屠妖节期间，你可以看到许多家庭和寺庙点亮油灯，象征驱走黑暗，迎来光明。同时，还可以品尝到各种印度传统美食，如印度薄饼、咖喱和甜点等，体验到独特的印度文化。怡保的友好社区，热情好客的当地人。怡保的居民以热情好客著称，无论你走到哪里，都能感受到当地人的友善和热情。他们乐于帮助游客，提供各种信息和建议，让你的旅行更加顺利和愉快。本地导游，了解城市的最佳方式。在怡保，雇佣一名本地导游是了解这座城市的最佳方式。导游不仅可以带你游览各大景点，还能讲述许多有趣的历史和文化故事，让你更深入地了解怡保。推荐导游服务，怡保有许多专业的导游服务公司，
如 Apple Secrets 和 Tourist Guide Malaysia， 提供各种导览服务，包括市区游览、自然探险和美食之旅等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兴趣选择合适的导游服务。当地社区体验真实的怡保生活。在怡保旅行期间，尝试融入当地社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你可以参加一些社区活动，如传统手工艺制作、烹饪课程和文化表演，亲身体验当地人的日常生活。推荐社区活动，怡保有许多社区中心和文化机构，如 Apple Heritage Center 和 Perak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， 定期举办各种活动和工作坊。你可以通过这些活动了解当地的文化和习俗，结识一些新朋友。怡保的旅行贴士、实用信息与建议。为了让你的怡保之旅更加顺利和愉快，这里提供一些实用的旅行贴士和建议，帮助你更好的计划和安排你的行程。最佳旅游时间，避开雨季与高峰期。怡保的气候温暖湿润，全年适合旅游。然而，为了避开雨季和旅游高峰期，建议选择在每年的干季11月至3月前往怡保。这段时间天气晴朗，适合户外活动和观光。语言与交流，友善的多语言环境。怡保的官方语言是马来语，但大部分居民会讲英语、华语和其他方言。因此，无论你来自哪里，都能在怡保找到适合的语言交流环境。当地人非常友善，乐于帮助游客解答问题。安全与健康，注意防晒与防蚊。在怡保旅行时，建议注意防晒和防蚊。由于怡保气候炎热，阳光强烈，建议随身携带防晒霜和帽子，避免长时间暴露在阳光下。同时，怡保的部分地区蚊虫较多，建议使用防蚊喷雾和穿着长袖衣物，防止蚊虫叮咬。货币与支付，便利的支付方式。怡保使用的货币是马来西亚林吉特 Mir， 大部分商店、餐厅和酒店都接受信用卡支付，但在一些小型商店和市场，建议准备一些现金以备不时之需。市区内有许多 ATM 机，方便游客取款。网络与通讯，便捷的网络覆盖。怡保的网络覆盖较好，大部分酒店、餐厅和公共场所都提供免费 WiFi 服务。你也可以购买当地的电话卡，方便在旅行期间使用移动网络和通讯服务。结语：发现怡保的无限魅力。怡保，这座充满魅力的城市，以其丰富的历史文化、美丽的自然风光和独特的美食吸引着无数游客。无论你是历史爱好者、美食家、自然爱好者，还是寻求放松和休闲的游客，怡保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通过这片旅游全攻略，我们希望你能更好地了解怡保，发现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，在你的旅行中探索怡保的每一个角落，品味它的每一道美食，感受它的每一个瞬间，让这段旅程成为你美好的回忆。期待你的怡保之旅愉快而难忘。别忘了给我们点赞、评论和订阅哦。下期我们会带大家去更多有趣的地方，敬请期待。再见啦，祝大家旅途愉快。